北港的天空之桥。前往北港的女儿桥，我们先从天空之角看一下制高点的景观。方那一个就是女儿桥，等一下我们就走过去了。女儿桥的全貌从这里看最清楚哈。原来的名字叫做北港西的复兴铁桥，建于西元1909年。
港地名庙。这是奉祀林爽文事件、同治年间戴潮生事件殉难者的北港地区义民庙，还有忠犬。北港武德宫，五路财神信仰开始于北港。北港女儿桥近端看出去的景色，很典型的田野风光。